中国年轻人为什么这么喜欢韩流文化？在中国，很多年轻人第一次接触韩流文化，往往不是因为新闻，而是因为一部电视剧。有人还记得自己第一次追韩剧的情景：晚上躺在床上，一集接一集的看，第二天早上还在想着剧情。对他们来说，韩剧不是简单的电视剧。 而是一种情绪的陪伴，比如有的中国女生在上大学的时候，因为学习压力大，晚上常常一个人看韩剧。她们觉得韩剧里的节奏不快，故事很细，人物的感情变化也很真实。剧中的男女主角会认真说话，会表达感情，也会吵架、道歉、和好。 这种细节让很多中国年轻人觉得很有感觉，不少人就是通过韩剧开始注意韩国演员。有些演员看起来很干净，说话温柔，给人一种很安心的感觉。比如看完一部爱情剧之后，有人会在网上搜索演员的名字，看看他们还演过什么作品，慢慢就成了粉丝。 还有人会和朋友讨论这个男演员为什么这么有魅力，这个女演员的穿衣风格好适合上班。这些讨论在中国的社交平台上非常常见。除了电视剧，韩国音乐也是很多中国年轻人喜欢韩流的重要原因。很多人第一次听韩国歌是在上学的时候，那时候。 班里的同学会用手机放音乐一起听，虽然听不懂歌词，但旋律很好听，节奏也让人觉得有力量。有的人说我听韩国歌的时候会觉得自己很年轻，很有梦想。对一些中国年轻人来说，韩国偶像的故事也很吸引人。他们知道很多韩国歌手练习了很久，生活并不轻松。 但还是坚持站在舞台上，这种努力、坚持不放弃的形象，很容易让年轻人产生共鸣。有人在考试失败、工作不顺的时候，会听韩国歌，觉得被安慰了。韩流文化为什么能走进中国年轻人的日常生活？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是它离生活很近，比如穿衣风格。 很多中国年轻人会发现，韩国演员和偶像穿的衣服看起来并不复杂，但很干净、很舒服。白色衬衫、简单的外套、运动鞋，这些都很容易模仿。有人会说，这种风格我也能穿，不需要太贵。于是，慢慢的，韩风穿搭就出现在中国的街头。化妆也是一个很明显的例子。 很多中国女生喜欢看韩国的化妆视频，觉得韩国妆容自然，看起来精神但不夸张。他们会学着用比较少的化妆品，让皮肤看起来干净有光泽。有的人会说这样上班也不会太累，看起来很舒服。这种实用性让韩流文化更容易被接受。在饮食方面，韩流文化同样很受欢迎。 很多中国年轻人第一次吃韩国料理是和朋友一起，大家坐在一起吃烤肉、炸鸡、喝饮料，气氛很轻松。有人会觉得这种吃饭方式很适合聊天，很适合朋友聚会。慢慢的，韩国料理就成了一种年轻人的选择。社交平台也让韩流文化变得更有意思，在短视频平台上。 经常可以看到中国博主模仿韩剧里的经典场面，或者分享自己学韩语的过程。有的人会拍视频说：“我为什么开始学韩语？”理由可能很简单，因为我喜欢的演员说话太好听了。这些内容看起来轻松有趣，很容易被转发。当然，中国年轻人喜欢韩流文化，并不只是因为好看。 更重要的是，他们从中看到了一种生活态度：认真生活，认真工作，认真谈感情。哪怕生活很累，也要找一点属于自己的快乐。很多年轻人会说：“我不一定要变成剧里的人，但我喜欢那种感觉。”现在的中国年轻人对韩流文化的态度也更加成熟。 他们不会盲目崇拜，而是选择自己真正喜欢的部分。有的人喜欢音乐，有的人喜欢穿搭，有的人喜欢语言和文化。韩流文化对他们来说，更像是生活中的一种调味品，让平常的日子多一点色彩。正因为这样，韩流文化才能在中国年轻人中一直存在。它不是一阵风。 而是一种慢慢走进生活的文化。只要中国年轻人还在寻找情绪的共鸣、生活的美感和自我表达的方式，韩流文化就会继续被喜欢，用新的方式讲新的故事。第二遍，中国年轻人为什么这么喜欢韩流文化？在中国，很多年轻人第一次接触韩流文化，往往不是因为新闻。 而是因为一部电视剧，有人还记得自己第一次追韩剧的情景，晚上躺在床上一集接一集的看，第二天早上还在想着剧情。对他们来说，韩剧不是简单的电视剧，而是一种情绪的陪伴。比如，有的中国女生在上大学的时候，因为学习压力大，晚上常常一个人看韩剧。他们觉得韩剧里的节奏不快，故事很细，人物的感情变化也很真实。 剧中的男女主角会认真说话，会表达感情，也会吵架、道歉、和好。这种细节让很多中国年轻人觉得很有感觉。不少人就是通过韩剧开始注意韩国演员，有些演员看起来很干净，说话温柔，给人一种很安心的感觉。比如看完一部爱情剧之后，有人会在网上搜索演员的名字，看看他们还演过什么作品，慢慢就成了粉丝。 还有人会讨论这个男演员为什么这么有魅力，这个女演员的穿衣风格好适合上班。这些讨论在中国的社交平台上非常常见。除了电视剧，韩国音乐也是很多中国年轻人喜欢韩流的重要原因。很多人第一次听韩国歌是在上学的时候，那时候班里的同学会用手机放音乐一起听，虽然听不懂歌词，但旋律很好听。 节奏也让人觉得有力量。有的人说，我听韩国歌的时候会觉得自己很年轻，很有梦想。对一些中国年轻人来说，韩国偶像的故事也很吸引人。他们知道很多韩国歌手练习了很久，生活并不轻松，但还是坚持站在舞台上。这种努力、坚持、不放弃的形象，很容易让年轻人产生共鸣。有人在考试失败。 工作不顺的时候会听韩国歌，觉得被安慰了。韩流文化为什么能走进中国年轻人的日常生活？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是它离生活很近。比如穿衣风格，很多中国年轻人会发现，韩国演员和偶像穿的衣服看起来并不复杂，但很干净、很舒服。白色衬衫、简单的外套、运动鞋，这些都很容易模仿。 有人会说这种风格我也能穿，不需要太贵。于是，慢慢的韩风穿搭就出现在中国的街头。化妆也是一个很明显的例子，很多中国女生喜欢看韩国的化妆视频，觉得韩国妆容自然，看起来精神但不夸张。他们会学着用比较少的化妆品，让皮肤看起来干净有光泽。有的人会说这样上班也不会太累，看起来很舒服。 这种实用性让韩流文化更容易被接受。在饮食方面，韩流文化同样很受欢迎。很多中国年轻人第一次吃韩国料理是和朋友一起，大家坐在一起吃烤肉、炸鸡、喝饮料，气氛很轻松。有人会觉得这种吃饭方式很适合聊天，很适合朋友聚会。慢慢的，韩国料理就成了一种年轻人的选择。 社交平台也让韩流文化变得更有意思，在短视频平台上，经常可以看到中国博主模仿韩剧里的经典场面，或者分享自己学韩语的过程。有的人会拍视频说：“我为什么开始学韩语？”理由可能很简单，因为我喜欢的演员说话太好听了。这些内容看起来轻松有趣，很容易被转发。当然，中国年轻人喜欢韩流文化。 并不只是因为好看，更重要的是他们从中看到了一种生活态度：认真生活，认真工作，认真谈感情。哪怕生活很累，也要找一点属于自己的快乐。很多年轻人会说：“我不一定要变成剧里的人，但我喜欢那种感觉。”现在的中国年轻人对韩流文化的态度也更加成熟，他们不会盲目崇拜，而是选择自己真正喜欢的部分。 有的人喜欢音乐，有的人喜欢穿搭，有的人喜欢语言和文化。韩流文化对他们来说，更像是生活中的一种调味品，让平常的日子多一点色彩。正因为这样，韩流文化才能在中国年轻人中一直存在。它不是一阵风，而是一种慢慢走进生活的文化。只要中国年轻人还在寻找情绪的共鸣、生活的美感和自我表达的方式。 韩流文化就会继续被喜欢，用新的方式讲新的故事。